《归园田居·其六》魏晋·陶渊明，种苗在东皋，苗生满阡陌。虽有荷锄倦，浊酒聊自是，日暮金柴车，露暗光已细。归人望烟火，稚子候言栖。 问君意何为？百年会有意。但愿桑麻成，残月得纺机。素心正如此，开见望三意。